欢天喜地七仙女可以说是90后满满的回忆了。这一版的七个仙女都很好看，服装也都很精致，七个仙女七种不同的颜色。那个时候最喜欢的是三公主黄，感觉她下凡的时候真的好美。霍思燕的紫儿也算是很经典了，相信这一版七仙女是很多小伙伴都看过的。二天仙配这一版的七仙女也是很仙气，统一颜色的服装，黄圣依也很漂亮，就是那个时候把她和刘亦菲傻傻分不清。这一版的七仙女好多还是现在的当红明星，你还能想起来蔡少芬演的四仙女吗？蔡少芬的颜值真的是很高呀。那胡可演的五仙女你发现了吗？现在再回头看看，发现这一版七仙女也是很好看呀。三天外飞仙是很早以前播出的一部剧了，里面有吴德林、依晨好友韩雪，现在对里面情节最深的还是小气和地瓜哥哥。